斯大林为何要发起苏联大清洗运动？要知道，上世纪30年代的苏联正处于内忧外患的艰难境地，国内各项建设迫切需要人才支撑。然而斯大林却强硬地肃清了国内党政军、科学文化界的一大批骨干力量，给苏联的发展带来了沉重打击。所谓的苏联大清洗，最初名为肃反运动，核心诉求是肃清反革命势力，但其波及范围之广，手段之残酷，恐怖程度完全不亚于一场大型战役。据相关记载，这场运动中共有130万人被迫害，其中68万人遭到枪杀，无数家庭因此破碎。要探究这场运动的根源，需回溯至20世纪20年代。当时，斯大林通过一系列党内斗争逐步巩固了自身的领导权力，随后强行推行农业集体化与工业快速发展政策，且实施手段极为残酷。由于国家过度征调粮食，农村生产力遭到毁灭性打击，直接引发了1932年的大规模饥荒，数百万人因饥饿丧生。在这样的社会危机下，对斯大林政策的不满情绪迅速蔓延至全党乃至全国，即便曾经积极追随他的重要政治人物，也逐渐意识到斯大林的路线可能存在严重错误。尤其在1934年召开的联共部第17次代表大会上，主张温和稳健路线的政治局委员基洛夫习得票竟然比斯大林多出近300张。尽管最终通过一些非公开的操作，斯大林依旧保住了最高领导人的位置，但此次事件无疑在他心中埋下了猜忌的种子。此时的斯大林急需一个借口，在党内排除异己，重新巩固自己的绝对领导地位。令人意想不到的是，不到1年时间，这个机会便出现了。1934年12月，基洛夫在列宁格勒的办公室内被人近距离枪杀。根据留存的资料显示，凶手此前曾因在办公地点附近非法持枪被抓捕过2次，却都被莫名其妙的释放。更蹊跷的是，基洛夫遇刺时，他的警卫队长恰巧不在岗位，而这位警卫队长在第2天便遭遇车祸身亡。这些诸多不合常理的疑点，让事件的真相变得扑朔迷离。虽然没有确凿定论，但种种迹象都引发了后人的广泛猜测。可以确定的是，这场刺杀事件给了斯大林彻底清除异己的绝佳借口。他直接将矛头对准昔日的党内政敌，指控是以基诺维耶夫、加米涅夫为首的反对派策划了此次刺杀行动。短短几天内，这2位前苏共重要领导人便被逮捕入狱。1935年，斯大林正式发起清查党政干部的运动，在此期间，全国大部分党员都接受了审查，其中25万人被开除党籍。这一举措为后续的大规模逮捕铺平了道路。与此同时，斯大林还亲自签署了新的法令，规定死刑判决不得上诉，12岁以上儿童若被认定触犯相关法令可被判刑，叛逃者的家属还会受到连坐惩罚。这些严苛的规定为后续大清洗运动的展开提供了法律层面的支持，也让这场运动的残酷性进一步升级。1936年之后，大清洗运动迅速席卷苏联全国，一场针对苏联党政军高层的系列审判正式拉开序幕。第一次审判中，季诺维也夫等16人被枪决。第2次审判处决了以经济管理精英皮达可夫为首的17人。第3次审判则铲除了右倾集团领袖布哈林、伊可夫等人。在这一过程中，斯大林认为原内务人民委员部部长执行力度不够，彻底将其撤职，换上了更为听话的叶若夫。自此之后，大清洗运动彻底失控，愈发疯狂。在这场浩劫中，苏共中央委员会的139名委员中，有89人被捕后遭到枪决。1966名联共第17次代表大会代表中，1108人被投入监狱。就连重工业领域的重要领导人瓦尔周尼奇则在多次抗议无果后也愤而自杀。苏联红军更是在此次大清洗中遭遇了灭顶之灾，5名元帅中有3人被枪决，67名军长中有60人被处决，近4万名军官遭到清洗。这直接导致苏联红军的指挥体系遭到严重破坏，军队战斗力大幅下滑。后来苏芬战争中，苏联之所以损失惨重，与此次大清洗对军队造成的重创有着密不可分的联系。党政军高层尚且难逃厄运，普通民众的处境更是艰难。当时的苏联老百姓，只要使用外国商品，有过海外留学经历，甚至只是无意间对现状发几句牢骚，都可能在一夜之间莫名消失。根据已解密的档案记载，1936年至1938年间，约有130万人被判刑，其中68万人被枪决，其余人员要么被长期监禁，要么被流放到环境恶劣的偏远地区。要知道，当时苏联的总人口仅约 1.6 亿，这意味着每50个苏联人中就有1个在这场运动中遭遇不幸。这场大清洗运动直接动摇了苏联的国本，其留下的创伤持续了数十年之久。那个时期的苏联
整个国家人心惶惶，老百姓躲在家里，听到门外传来汽车声都会心惊肉跳，生怕是秘密警察前来抓捕自己。人们之间充满了猜疑，即便在家人之间，也不敢畅所欲言，生怕一不小心就招来横祸。更严重的是，苏联百姓对国家和苏共的态度，从曾经的绝对信仰逐渐转变为盲目不堪。这种思想层面的裂痕，为后来苏联的解体埋下了意识上的祸根。1991年，苏联轰然解体，苏共也彻底垮台，但苏联百姓对此反应十分冷漠，甚至有部分民众对着昔日的苏共高官吐口水。正所谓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如果没有斯大林时代这场恐怖至极的大清洗运动，苏联人民又何至于对苏共产生如此深厚的怨恨，对国家的解体表现得如此漠然呢？这场运动给苏联带来的伤痛，不仅体现在当时的人员伤亡和社会动荡上，更深深烙印在民族的集体记忆中，成为影响苏联历史走向的关键事件之一。